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宝。今天咱们说什么话题呢？今天咱们来看看，在我犬舍里哪条狗是老大。看过我之前视频的朋友，应该都对我的犬舍有所了解。当然新粉丝朋友也可以跟着这个视频一起来看一下。你要说谁是老大呢？相信老粉丝们心里面都现在有谱了。我现在也卖个关子，也先不说谁是，咱们一起来印证一下吧，走吧。这条狗呢是珍宝，珍宝的性格怎么说呢，也挺好的，它有陪伴人温顺的一面，当然它也有不服输的一面，不会被狗欺负的那一面，所以珍宝的性格跟达达有点像，适合就是非常稳定的德牧性格。珍宝，这个呢是小汪，也是顺顺的女儿。待会儿我给它放出来啊，待会儿放出来。小汪因为还年轻，所以性格不够成熟稳重。这个是小红。小红反正没啥多说的，性格对主人是绝对的服从，他就不过多说了，没有啥特点，这个性格，他的性格。然后他也快生了，肚子大了，估计一周之内就生产了，到时候我会更新他的视频。这个是顺顺，他是重点的。相信刚才听到我开头简介的那段话的时候，应该有粉丝朋友想到是谁了。有粉丝朋友应该想到是顺顺。顺顺确实性格比较给力。虎奔呢也不过多说了，虎奔也就是个大块头。性格也比较温顺，不强势。是，如果换作人来说的话，就是个老实的好男人。这个是那条东德太极中传母，太极，他的性格也还好，也就是那种不胆小但也不怕事的那种。但是也不性格也不是特别强势，不是像有的东德特别烈，不过他的性格一看就是东德、还有他的老公，那条深蓝灰色东德种狗，他们的性格也都还可以，不是说特别强势，特别欺负人的那种。达达呢，我刚也说了，达达的性格跟那个珍宝比较像，也是很适合陪伴的伴侣犬，性格比较稳定，适合陪伴这种性格。好的，我现在手里牵的这条是大家的老朋友顺顺，我给顺顺放出来了。然后接下来我再放几条有性格有脾气的试一下，如果说看见顺顺都比较臣服的话，那顺顺就是当之无愧的老大老大姐。那些性格没有特点的我就不放了，放了也没用，因为他肯定是争不过顺顺的。放珍宝出来了啊！看见了没？顺顺就这性格，珍宝也不行，珍宝刚才想反抗，
但是你看顺顺性格多强势。珍宝其实是跟他玩的，在这儿并不是真想打他，然后他俩现在这个动作也是互相熟悉对方。因为他俩都没咋见过，这属于第一次见面吧，熟悉，说不定以后就是好朋友了。珍宝现在掉毛啊，状态不是最佳状态，不是最好的状态。那珍宝这个动作显然就是在讨好顺顺，顺顺还是不接受他的讨好，顺顺就这脾气，给珍宝放里吧，让珍宝回去吧。接下来要出场的是那条太极中繁母，看看他见到顺顺会啥反应。那条太极中繁母也4-5岁了，顺顺比他稍年长一些。刚才看到那条太极中繁母放出来了，放出来后，哼，顺顺也是先发制人，先给他了个下马威，然后太极中繁母也没做出啥反应，就是默认对他臣服了。如果说不服顺顺的话，他俩刚才就干起来了。顺顺老大的地位还是当之无愧的。其他的我觉得也不用放了，给那个深蓝灰东德一会儿放出来，因为他是大家的新朋友嘛，给他放出来跟顺顺见见面，让顺顺也给他制服一下，让他臣服一下，让他知道这个犬舍谁是老大。天哪，这个顺顺对公狗，哼，脾气也这么大。按说公母是没问题的，你看，还想打。看到了，出现了个非常搞笑的情形。那个公狗配种欲望太强，顺顺都没发情，他还想跟顺顺搭配，真的是搞笑。这也省得说有些公狗配种欲望不强，配不上种了。他倒好，谁都想配。他作为一个东德，还想跟这种老板德牧配。其实东德跟这种老板德牧配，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也是可以搭配的，都是德牧，都是可以搭配的。好的，刚刚大家看到了顺顺这个老大姐的地位无疑了，她就是我这的老大。其实你要说如何判定一条狗它是不是老大，
不单单要完全看他的个子，他不是个子越大他就越牛逼，就是越厉害，其实不是的。你要看这，主要还要看这条狗的性格，就像人一样，人不是他长得越高大威猛他就是老大了，还是要看这个人他有没有本事，有没有本事让别人臣服于你。比如说魏武帝曹操，他个子就不高，就是1.6米，但是他身旁站的是1.9米高的程昱，还有1.9米高的许褚，他们都心甘情愿地跟着曹操干。所以说这就说是你要想征服一个人不一定要靠武力，也要以德服人。好的，刚才大家也看到了，顺顺的性格就是这种性格，这种强势的性格是犬舍这个老大地位无疑。但是视频看到这儿，有的朋友可能会想了，他说那顺顺生的小狗会不会也是跟他的性格一样呢？其实这个是个误区，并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说他妈他爸是性格是这样，生出来小狗就非常像他妈他爸。哎，他看见猫了，看见猫了，顺顺。可以说是像，但是不可能是一模一样，不可能说，他生出来小狗就跟顺顺是一模一样的性格，那是不可能的，因为每个人的脾气都不一样，当然每条狗的脾气也都不一样，没有脾气一模一样的两个人，也没有脾气一模一样的两条狗，只有性格像的，没有说完全一模一样的。顺顺生下的小狗我也都看过，也都了解过，他们的性格都不像他妈这样烈，这样说不好听点的话就是孬种吧，这么孬，都是挺好的，挺温顺的，跟人都挺好的。不过顺顺对人也是绝对的服从，他对人对主人非常温顺，非常臣服。顺顺那他在我面前也是挺乖的，有的狗他在狗面前凶，他在人面前也凶，对主人他都不太服从，但顺顺比较听话比较乖，只要是他的主人他就跟主人非常亲近，当然他对陌生人是敌意是非常大的，就是我们所说的看家狗，他会看家。如果说这半夜晚上来一个陌生人，只要顺顺在这儿，他想都不用想，他都没经过训练直接就扑上去就去咬了。所以说这狗的性格是很重要，但是大家记住不要一概而论。像这种老板德牧给大家的印象就是聪明通人性，后腿直立动力强，这是给大家的印象。因为大多数这种老板德牧都是给人的留下的这种印象，所以说在人的心目中他就是这种印象。但是也有那种性格特别凶的老板德牧，比如说他就特别凶，还有也有那种性格胆小的，就是看着这怎么是像个德牧呢，就也有这种性格的，只不过是大多数性格是这样的。所以说不能一概而论，不能说哎呀这个德牧是这样，所有德牧都是这样，不是，也有极个别的德牧他的性格不是这样的。当然在改良过后的新版德牧，也就是说现在正在流行的那种赛季德牧打比赛的德牧，他在老版德牧的基础上改进了，外观更加漂亮帅气，体型更加漂亮，跑动起来也非常漂亮。所以说这就是改良过后的德牧，改良过后的德牧，那既然是改良肯定是在原有的基础上给它让它越来越好。也有的朋友不喜欢改良过后的德牧，觉得后腿残疾，其实只要是管理良好的德牧，那种正儿八经的赛季德牧，那后腿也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也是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多的人都喜欢这种老版的平背德牧。
其实大家要接受新的事物，改良过后的德牧也不错，因为时代在发展，这种老版德牧始终会被淘汰，当然会有所保留，有的人要保留这种血统，保留延续这种血统，但是时代在进步，这种新版德牧将会越来越多，这种版本的德牧都是20年前以前的德牧了。相对老版德牧来说，新版赛季德牧它的性格就更温顺一些，基本上每个人都可以碰它，即便是生人也可以碰它，这就是性格比较温顺了。因为毕竟新版德牧不是用来看家用的，它是用来比赛比美，而且现在德牧越来越多的德牧步入家庭，成为伴侣犬。那伴侣犬你就没必要让它看门了，是吧？没必要让它那么凶了，因为它毕竟不是工作犬或者护卫犬。其实德牧这种犬种就是全能犬种，它可以做工作犬、军警犬、护卫犬、伴侣犬，这种都可以用，全能犬种。正是这位这性格全面稳定，所以才深受大家的喜爱。然后再说东德给大家的感觉就是很凶很烈，确实是这样的。大部分东德都要比这个西德这种德牧性格要烈一些，当然也有那种胆小的东德，我也见过性格温顺的东德，我也见过。所以说这个性格问题大家不能一概而论的，每条狗都有它的性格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大家拍到这儿，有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可以持续关注，我是小跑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